那天，千寻与白龙告别，相约能再次见面，却怎么也等不到。隧道前留给白龙的线索依然原封不动。于是，千寻回到了秘境，不顾汤婆婆的反对，与白龙逃过了追兵，穿越隧道回去了。谢谢你了，黄金。今天班上转来一位新同学，让我们一起欢迎他。大家好，我是正早见琥珀主，叫我白龙就可以了，请多多指教。超娘的啦！小黑哥，狗有家。这新同学长得好帅哦，真的蛮帅的。啊，新同学长怎样？哼，不会自己看啊？瞧他们说帅，我看也不过如此而已嘛。这帅哥，我要把他手到擒来。那你就先坐千寻同学旁边好了。那咱们先下课10分钟。白龙，真的是白龙，我们两人终于能在一起了。白龙，我们一起去合作社买东西吃好不好？吃，我也要去。好啊，大家一起去吧。小青要来吗？好啊好啊，一起去吧。最近有新口味的布丁，好想吃吃看哦。哼，是你说大家一起去，我才去的哦，萝卜。好吧，大家一起来。哦，你们在凑什么热闹啦？咦，你刚刚有说话吗？啊，没有啊。那我也要去。人家想买新口味的布丁，请白龙吃哎，赶快赶快！啊，你们都回来了，都不等等我？白龙，我们一起吃刚刚买的布丁。不知道毒淀粉吃起来如何？白龙，你看人家也买了很多饼干饮料耶，我们一起吃啊！哦，海龙和小千正在忙着吃布丁，那我们先吃吧。好，哼，是你买了没要吃，我才吃哦。就这样，日子一天天的过去了。白龙与同学们相处融洽，和小千纯然的爱也更加坚定。在这新学期的开始，小千与同学一如往常的一起放学。不知道新转来的学弟里面有没有帅哥呢？但肯定是没有白龙帅的。啊，学弟我是不知道，但我倒是知道很多漂亮的学妹呢。嘿嘿嘿。哼，你们看那个学妹，静静的看高手出招。哼。你们好。我一个人住，我的房子还蛮大，欢迎你们来我家玩，玩累了就直接睡觉，没问题的。你好好的，你干嘛？哈哈，那学弟好像挺有两下子哦。他是这学期的新生，大家都叫他宝宝。我刚刚就觉得那个人很面熟，他竟然又叫做……对啊，难道是汤婆婆的儿子宝宝？不可能啊！让我们跟上去看看。
了墙壁，你们少盖了。我们什么都没看到，走啦走啦走啦！给我站住！这是怎么回事？你以为我没让你走，你走得掉？我们明明穿过隧道了啊！哼，汤污归我管，要多大变多大，要什么有什么。隧道还会是个问题吗？什么？这个世界不过是我依着你的意识用魔法打造出来的，哈，连我都佩服我自己。汤婆婆，让小千走吧。事到如今，你们也别装了。蜗牛、孔雀、青蛙、蚌壳精，难不成是蝴蝶啊？汤婆婆，放过我们吧。白龙，我看你是什么都忘了，你没办法以人的姿态出现在外面的世界，你是河神呐！我愿意守护小千。白龙，哎呦，好个纯真的爱情啊！小千，我就破例收你为徒，让你在这与白龙长相厮守，还能一同翱翔天际呢。不要说这种话。你也要让他自己选嘛，哈？老板，不准你伤害白龙！不要！汤婆婆，不要太过分，取我之招。现在是要造反的意思吗？大鹏展翅，我生力怒，放大老虎。小千，都是你害我们白龙今天变成这个样子，逼得我不得不消灭你们。哼，我就让你的同伴亲自解决你们。哈！再这样下去，我们都会被消灭的。只剩下唯一的办法，小千，我要你相信我，一切都会没事的。哼哼，你果然是偷看了我的魔法禁书。不过，就凭你的力量，可能吗？别白费力气了。可恶！竟然有小千的帮忙，去攻击他们！什么？慢着，这样你也会同归于尽的。好看哎！白龙，别忘记我是你的师傅啊！我待人也不差，从来没有亏待过你。你要什么就来去吧，小心要走就让他走吧，快停止这一切！一切都太迟了。这忘恩负义的混小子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地球上的人们啊，把你的力量借给我吧！白龙使出了灭世大法，与汤婆婆同归于尽。魔法幻境因为汤婆婆的消失而跟着瓦解，小千也回到了现实，一切是如往日的宁静与平凡。唉，今天班上转来一位新同学，让我们一起欢迎他。大家好，我叫做塔矢亮，请多多指教。